有男子伙同朋友伪造中奖发票，行骗超商、银行，整个过程宛若是电影情节。有一个人靠着工整的字迹自行购买印表机，篡改发票号码，而另外一个人呢，则是持假的身份证到超商还有银行兑换，每次的金额呢是200块钱或者是1000块，高达40间超商、银行受害。不法获利高达了32万元，因为发票上缴财政部，财政部发现造假，这才惊觉受骗。逃假，逃假！一进屋里大声呵斥，男子就算想逃已经来不及，马上被警方逮捕。转头一看，旁边床铺摆满各式各样工具，原来他伙同朋友伪造中奖发票，行骗超商银行，过程宛如电影情节。修图软体把它 PO 到上面去，把它列印出来，列印出来之后再将需要上面的那些细项再重复列印一次之后，就完成了一张2连4的假发票。原来嫌犯从小和做代书的舅舅习字，字迹相当工整漂亮，只是偏偏不学好，染上毒瘾，为了买毒竟然和朋友联手做起诈骗勾当。两人今年2月开始购买印表机等机具，伪造中奖发票。如果是传统发票，就用磨砂纸将原本号码磨掉，再用手工描数字，就算2连4发票也能伪造，甚至还分工一人制作，一人拿假身份证去兑换。锁定新庄、树林、板桥、泰山等地四大超商及银行发案，都是领奖日第一天趁着人多的时候进去，每次金额200或1000元，高达40间超商、银行受害，不法获利32万。因为假发票必须上缴财政部，被印刷厂发现上头油墨和纸质有异，通知超商和银行，才惊觉受骗上当。全案依诈欺及伪造文书等罪，移送地西美地检侦办。嫌犯有能力写了一手好字，却不学好，走偏路搞诈骗，如今被送办，后悔也来不及。记者梁家伟、张世奎新北采访报道。